大家平安出头天，我是讲推。检彩有一条数192，甲伊逐位的数字平方了后3天，就是7的平方加9的平方加2的平方，平平7加81加4，平平86。86有缘甲伊逐位的数字平方了后3天，所得是100。100用这个手路搁做一摆，所得是7。7搁做也无利益，所得有缘是7。安尼一条数会当得7，就叫伊欢喜数。可见192、86、100甲7拢是欢喜数。搁看一个例，比如讲为4起，用这个手路所得是16、37、58、89、145、42、20、4，安尼循环出现，无法度得到7。可见这个数拢毋是欢喜数，就叫因杜兰数。咱要来看这欢喜数的性质，大先就要用数学话来讲，安怎通区别欢喜数甲杜兰数。咱甲这欢喜数的定义拆做3个部分来看。逐位的数字平方3天，直做要得7。要安怎得一条数逐位的数字？检彩有一条数 R 是54321，伊称的位迄个数字就是4。要得这个称的位的数字，大先甲 R 分互1000，安尼4就刷去单的位，用初整数的算子甲小数单调，处分互10的剩数就是4。可见要处加这位的数字，就甲 R 分互10未成加，处整数，搁处分互10的剩数，这个关数通叫伊0。平方3天就简单，这加到一个坎站，底所得就拢是0。若较巴结的，嘛会使注明这顶限，这关数叫伊倍。讲所得要是7，就是通找到一条 n，R 的倍做 n 遐侪摆了后，所得是7，就讲 R 是欢喜数。咱讲欢喜数会加无限，这真简单，准讲 R 是欢喜数 ，R 乘10未成加嘛拢是欢喜数。同款的意思，杜兰数的额嘛无限。若是杜兰数，这算法所得就毋是7，就是倍的结果要是循环出现的数。咱讲这倍的循环拢总简单2个，一个是7的循环，这是欢喜数；另外一个是4的循环，这是杜兰数。可见杜兰数终其尾就是来到这4的循环，也无别的循环通去。要证明这项，就来看循环的性质。若无，这循环内底简单有一条数；若无，这循环内底毋若一条数。若简单一条数的组合，就知伊的倍就是伊家己。若准讲毋若一条数，伫这循环内底通找到迄上细的数，就知这条数的倍平伊较大。总讲要爱有循环，就爱循环内底有一条数，伊的倍平平也是较大伊家己。检彩有一条数 R， 伊的值伫10未成 m 减7，甲10未成 m 中央，就知伊有 m 遐尼侪位的数字，所以 R 的倍至大是81乘 m。若 m 是4， R 的倍平平也是较小过324， 324较小过1000， 1000平平也是较小过 R， 就是 R 的倍较小过 R， 袂有循环。若 m 较大4，嘛是安尼，拢找无 R 的倍平 R 较大。若是100到999中央的数，
的八至大是243，就知为244到999的数，r 的八较细 r， 袂有循环。伫100到243的数，r 的八至大是163，所以164过去哩拢无循环。100到163， r 的八至大是107，100到107， r 的八至大是50。安尼就知要有循环，这循环中要有一条数，伊的值偏100较细。咱就通甲1到99的数一条一条检查，看拢总有几个循环。结果就是简单两个，一个是1迄个欢喜数的循环，另外一个是4迄个突然数的循环。有的欢喜数是素数，现主时所在上大的欢喜素数是24263,807减1。今仔日讲到这，感谢收看，若有意见请留言，咱后回线顶再相会。